以前只知道马会看人下菜碟，没想到牛也会呀。印象里的牛一直是一种脾气好还憨厚的老实牛，直到刷到网友分享的视频，小孩哥拉着牛绳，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用尽了所有的力气和手段，这老牛依旧是纹丝不动，还一直在挑衅。但一看到有大人来了，就秒切老实脸。主打一个看人下菜碟，点开评论区，简直就是一本人善被牛欺的回忆录。小学的时候，我爷爷买了2头牛让我放，当时我才读2年级，还没牛高，2头牛一头比一头可恶。我走他们前面就狗我屁股，走他们后面他们就开始拉屎。牛真的会牛眼看人低，大人他就怕，小孩他就不怕。我妈喂他的时候就老老实实的，我喂的时候他就故意撞我，还踩我脚趾头。不过也不是所有牛都是这样的，其实牛是一种非常有灵性的动物，尤其是水牛。有网友说，小时候放牛，牛趴在草地上歇歇，我就躺在它肚子边睡觉，一睡就是1个多小时。醒来后才发现，老牛一直保持这个姿势不动，等我起来它才去吃草，即便是自己饿了很久。要不说除了看人下菜碟这一点，牛是最适合养的宠物呢。